冰人哪有吃冰淇淋的？你都乱说。哦，你都乱说。哇，你吃好大口啊！我看到吴兴义吃太大口，哎呦喂啊，太冰啦！好了，我刚不怕冰哦。你的整个嘴巴都是冰淇淋，被抠出来。干杯！你那个快要融化了，已经，我这个已经要软掉了，快要融化了。吃小只的，柠檬的哎，好酸啊，嗯。这个柠檬的本来就会酸啊。吃吧，柠檬的。